为什么脐带血移植经验对消费者的选择如此重要？因为您所选择的脐带血银行一定要有能力提供高品质干细胞作为移植所需，而非只是广告宣传上的空谈。脐带血移植不仅关乎储存，日后的配对与移植环节既专业又复杂。除了储存脐带血的流程能否保留大量活性干细胞外，配对与跟移植中心的合作经验也是关键因素。敬请锁定周日晚间6:30国语一台以及9:无线3台的健康好 Easy， 健康有理 Easy 执行。脐带血，我有疑问。